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应粉丝要求来教大家更换这一个门的，就是说这个门玻璃门体啊。刚好今天就碰到一台，上一个星期左右之前吧，也是有一个粉丝就是说他们家那个门玻璃也是坏了，怎么换？其实换这个是非常简单的啊，它已经碎掉了。上面都碎了，我们只需要一个螺丝刀就可以了。其实换这个因为太简单了，所以我之前没有录过视频。但是说有粉丝就是说有要求的话，我们还是可以教大家，怎样来更换这个。这个很简单的，只需要一个螺丝刀就行。我们第一步先把这两个门体上面这两个螺丝先给它拆了啊。来，你把它拆掉，直接扭松就行。不用怕它掉下来，因为它有两个钩子给它勾住了，你拆掉还要往上面提一下，它才能够下来啊。将这两个螺丝松掉以后，我们往上提一下，它这里是两个勾住那个卡的啊。然后我们去拆的时候啊，里面这一个就是说，螺丝的这一头，它这个活动的，我们尽量不要去动，等下掉下去那就麻烦了，那就得拆前锋板了啊。我们直接拆出来。把周围这一圈的螺丝先给它松了啊，螺丝这一圈全部拆掉啊。这圈的螺丝拆掉以后，我们直接把这个上面的这个塑料罩啊，就可以给它掀起来了啊。我一只手不是很好操作，我们去拆的时候尽量不要移动这一个门钩啊，还有前面的这一个，尽量不要去动它啊。我们直接给它搬起来就行了啊！我们直接给它搬起来，然后给它翻一个个啊，小心玻璃一定要用个手啊，这样子给它按住，翻过来，我们把这一个玻璃啊，周围像这种有这种卡扣，看到没有？卡扣，稍微用手这样子给它扳一下，把这个玻璃给它取出来就行了啊。卡扣松掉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坏的给它拉出来了啊。然后这个是网上买的啊，就说去买一个还是很便宜的。然后我们去上的时候啊，只要将这个缺口对准门边的这一个缺口就行了啊，给它对准，然后把这些卡扣卡进去就可以了啊。门玻璃上了以后，我们再给它翻过来，然后翻过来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卡扣啊，这里松了，我们再重新给它装回去，将内门体给它翻过来，然后再对准，然后再把这些螺丝锁上去，装上去就可以了啊。然后再将这一圈螺丝整个锁回去就行了啊。我们将螺丝全部锁紧以后，然后将这两个挂钩先挂到这两个孔里面，然后再将螺丝锁紧就可以了啊。这两个螺丝我们一定要锁紧一点啊，两个均匀锁，等一下再去加力，一定要锁紧啊。这两个螺丝。好了，这个门玻璃就是这样更换的了。其实很简单的，就卡扣对准就可以了啊。这个的话废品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